各位朋友，大家好。最近呢，这个笔记本关了一段时间，突然打开，科学上网上不了了。这个现象是这样，这个 V2Ray 呢是可以连接上，但是测试速度是零啊，网页也打不开啊。这个。打不开。那么实际上，它这个问题呢，是出现是因为这个客户端的这个时间跟服务器的时间不一样导致的啊，这是这个 V2Ray 这个 VMAX 协议规定的。要解决这个问题呢，我们就是首先要改一下这个，把系统时间要同步一下。我们要彻底解决问题呢，就是要把这个自动设置时间要打开。另外呢，这个我们的这个同步的这个服务器要设对。但是呢，Windows 自带的这个服务器呢，自动同步是不成功的，因为这个服务器 Windows 自带的这个服务器是不通的啊。我们可以 pin 一下。来看这个地址是不通的，所以呢，建议大家换一下我们的 Windows 系统的时间服务器。建议大家换成这个哈，从一到七都可以。那么怎么换呢？大家在这里，我们点击附加时钟，然后我们这里点 Internet 时间更改设置，我们把这个时间改成我们这个时间。点更新，确定。这时候我们看到这是已经同步了啊，已经同步了，时间呢也是正确了。那么这时候呢，我们在这个 V2Ray 重新启动一下服务。这时候我们再测试一下服务器的这个速度。OK，正常了，所以上网也正常了。好，就到这里。